大家好，我是文强。太开心了，第3轮了。去年啊，第2轮就淘汰，非常难过，朋友们。就是这个比赛对演员的重要性来讲，就相当于1年1度的幽默高考。高考失利就是很难找到工作的，你知道吧？对我们来说，去年节目组还安慰我，他说没关系，门墙，你们啊，晋级的他们和你们淘汰的收获的东西不一样。哎，确实不一样。他们有节目，有流量，有商务。我有什么？我有空。那段时间我非常焦虑，就是怀疑自己是不是不适合讲脱口秀，然后拍短视频那个流量也不稳定。人在极度焦虑的时候就会胡思乱想。我当时就特别想回企业做 HR， 我就开始投简历。我知道你们有些疑惑，收到我简历的 HR 比你们更疑惑，他们觉得有诈，觉得我在收集素材。我过去面试的时候，他一句话不说，对着我看了1分钟，他说：“门枪，摄像头在哪里？”而且我发现，就是我再也通不过面试了，因为我全职做了2年脱口秀演员之后啊，我嘴太贱了。就是我很烦 HR 问我那些很虚伪的问题，很装模作样的问题。最烦的那个问题就是他会问我：“请问你怎么做好 work-life balance？” Balance 大家都懂吗？就是平衡对等的关系。我就嘴贱，我说：“哦，那请问贵司做几休几啊？”他说：“做5休啊。”我说：“啊，5:2怎么 balance？” 做5休2，你做4休3，我自己摸鱼半天 balance。你现在做5休2叫什么 balance？ 你这属于重新定义 balance， 你这个叫 new balance。而且你们发现吗？就是这句 work-life balance 永远是出现的时候英文的形式出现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讲中文大家都听得出不对劲。做5休2不平等。对吧？所以英文在职场里面往往一直起到一个美化的作用，啊，达不成的指标 KPI， 一帮关系不好的同事 team， 几个关系不好的 team family。老板讲话狗屁不通、前言不搭后语的时候，只需要在2句话中间加1个词就会很合理。Anyway， 我现在其实很后悔，因为当时辞职太嚣张。离职当天，老板说：“门枪，祝你越来越好，不要被资本绑架。”我说：“你阴阳怪气谁呢？不被资本绑架，我怎么越来越好？”哎，我裸辞讲脱口秀是要去勇闯娱乐圈的，我的终极目标就是被资本绑架。我做梦都想像那些顶流一样啊，赚一些我不想赚的钱，接一些我看不上的产品代言。我准备好了，资本呢？快来绑我呀！我很乖的。快把我绑到蘑菇，让我过上向往的生活。更尴尬的是，现在还有很多朋友问我，他说：“哎，门枪，我要不要像你一样裸辞去追求梦想？我要不要勇敢一点？”统一答复：不要，千万不要勇敢，别去信那些什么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。不要，我够勇敢了吧？我裸辞，我当时计划去旅游，去看世界。社保断了，办不出签证。再勇敢有什么用？我只能先享受东南亚。Anyway， 还是得找工作，你知道吧？哦，我病急乱投医，我很眼红其他那些很火的脱口秀演员有戏拍，我就把我的简历投给各个剧组。
真的冰激凌推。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有一个剧组可能他们发现了我的潜力吧，让我去面试一个角色，一个流氓。哎，面试前要先化妆，妆造遮瑕4个小时哦。我看着那张脸好帅哦，但是我这个地痞流氓为什么要这么精致？啊，我脸上不应该有刀疤吗？怎么连个痘印都没有？我这么精致的流氓被判了刑，算什么呢？服美役。太虚伪了吧！你想这流氓的人物小传怎么写？此流氓乃很注重保养的流氓，不会在白天作恶，因为要防晒。晚上更不会要回家泡脚。打劫的时候说：“小妹妹，你姿色不错嘛，面膜链接交出来，来。”然后正式面试有一场戏，我要去非礼女主，是的，我还是个色魔。就当时设计师，我要掐她脖子，要动手，朋友们，动手哎，我不会，我上海人，我不动。然后我就轻轻搭上去，导演说不行，要真实，要用力。然后用力试了一下，导演说不行，你掐的不好看。我说啥意思？他说你呀，把它掐出双下巴了。我说，我不是要真实吗？存在这样的流氓吗？哎，你叫破喉咙都没有，双下巴，不好意思，我这。然后导演还继续给我讲戏，要用力，但不能太用力。要真实，但不能太真实。你嘴脸要丑恶，但画面要好看。我越听越害怕，感觉穿越回去上班了。这种矛盾的需求不都是客户总监提的吗？啊，难怪呢，总监跟导演的英文都叫 director。最后啊，剧组没有要我，因为呢，他们把我这个流氓的角色给了一个关系户。现在当流氓还要走关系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就是社会有点太虚伪了。虽然我理解大家有苦衷，但是我还是想要试试看真实的表达，今年能不能让我得到更多的工作机会？如果不能，我也虚伪。但是放心，我会控制好真实和虚伪的比例，5:2，达到一个 balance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门谢枪。谢门枪。喜欢门枪这段表演的观众朋友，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，请锁票。谢谢门枪。哇，这个先问问任科吧，这个英文这一块你肯定是颇有共鸣哈。Okay, so Well, yeah， 你在表演的时候特别有腔调。OK. Okay, wonderful. Sure. And Anyway 啊。门枪演的好好，今天，而且今天好有能量啊你！对。我刚才看你坐在那儿的时候，你整个人都是这样子坐着的。我好紧张，我今天。因为我们一起拍过那个采访。对。我能感觉到你生活当中是一个非常容易局促的人。但是今天真的很棒。哦，有可能是因为讲职场我比较就是更熟悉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很有那种有底气吧，比之前。我觉得今天是我听到的最好的，谢谢你的一场。我觉得中间的很多的点恰如其分，而且这用英文用的很妙。虽然我就是差不多能听懂，但是也都对。而且他说的双下巴，我拍戏的时候我也碰到过，那当然也能理解了，能理解。对。Anyway， 哎，那位啊，两位啊，那位，好几位啊，那。我是觉得，这就借用他刚才节目里他这个段子里自己的话，这当门枪这嘴开始贱了之后啊，一切就都回来了。我们更喜欢这样的你。好，回到他那舒适区了，这都不是舒适区，这都统治区，有点那种感觉。我昨天碰见他了，我以为是一个演员，就 idol 来了呢。确实对，啊，没想到也说脱口秀啊。哎，对。然后这个段子其实特别吃表演，而他演的是几个番儿，包括都是模仿那自己做演员的时候，他都演得非常好。谢谢。我就觉得这真的是被你感染。
是因为前面都是特别强的共鸣，我听到你演后边那个说到自己演戏的经历的时候，我隐隐都会担心你接不住前面那么强的共鸣和情绪。但我觉得你那个你见好就收的这个能力特别强，你永远会在底上做一个 callback 也好，或者是让他回去，就是总归会让他形成一个很圆融的表演。谢谢文强，谢谢，欢迎你回到朋友身边。门枪回来了。这才是大家认识的门枪。他在台上那个演出状态就是那个熟悉的门枪，非常的优雅，然后就是透露着一点小幽默，感觉这是门枪哥最好的一次3年来表演状态，现场表现非常好的，非常厉害。我其实第一季大家了解我的时候，就是我以讲职场为主嘛。那如果我再讲职场的内容，我一定要翻出新的角度，或者是让观众有一个印象深刻的点。所以我也觉得我对这个段子有一个交代，很开心，真的很开心。欢迎来到喜提一单脱口秀对决。今天庞博的对手是沈耿，庞博该怎么和他比拼口才呢？这么拼！上淘宝闪购搜夏日拼团，外卖低至5折起。恭喜您喜提一单！拜托给我一个脍炙人口的梗吧！脍炙人口！这梗真是越想越好啊！上淘宝闪购搜悦享，悦享会员享1对1即送券。救命啊！你写了我，又说我是烂梗，今天我就和你拼了！拼就拼，我拼好了。上淘宝闪购搜夏日拼团，点外卖拼团更好更优惠。文强演完这一大组对决，还剩咱们最后一位朋友，名字反复出现好多次了，我们掌声有请，谢谢。哎，谢谢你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谢谢。哎，谢谢。哎呦，谢谢你们。我作为一个脱口秀演员，现在很遗憾，我的原生家庭没什么问题。但好在我原生家庭的原生家庭有问题。我有一帮那种神人亲戚，比如说我二叔，他现在人到中年仍然求知若渴，每次过年往饭桌上一坐，就开始二叔淘气3000问。在那糊了个肚子啊！谁能告诉我？哪有30岁不结婚的？哪有结婚不生小孩的？哪有大学生找不着工作的？哪有水我都说渴了。我当时看了看我哥，看了看我姐，他俩看了看我。二叔寻找这3类人，桌上全有。桌上其实也有水，但我就不给他倒。哪有那么大岁数不会自己倒水的？我不知道二叔在这找啥呢？30岁不结婚的人，那不到处都是吗？那总不可能是他们一直瞒着我二叔吧？30岁还单身，靠二叔一过来说原地结婚。二叔去一趟寺院，问老方丈说：“大师今年高寿了？”老方丈一捋胡子说：“贫僧今年29，对吧？哪有30岁不结婚的？”我二叔说这话，其实他本质上是因为他不赞同30岁不结婚，所以他否认这种现象的存在。太帅了，朋友们！顶级唯心主义，我感觉二叔是个哲学家，华北黑格尔。他的哲学理念就是存在即合理，不合理它就不存在。客观存在能以我二叔的意志为转移。他跟那上帝似的，神说要有光，于是有了光。我二叔说哪有光啊？就没了。他不是二叔，他是耶叔。他说他要真有这能耐，他就应该去联合国解决国际问题，往人家那个大会上一站，谁能告诉我，哪有小孩饿肚子的？粮食丰收了。哪有打仗的？世界和平了。哪有淡水资源短缺的啊？哪有水啊？又说渴了。我们家小上帝经常用这种思维解决自己的个人问题。他现在炒股失败，欠了20万。当时他说哪有股票一直跌呀？这个确实没有，
因为每次那股票我二叔一清仓，人家就涨了。过年回家，债主都上门讨债，跟我二叔说：“你快把钱还我吧。”我二叔跟人一梗脖子：“哪有钱呀？我现在。”我说：“你问人家是吗？啊，你想人家怎么回答你呢？”人家说：“哦，你没钱呀，那不要了。”没法跟我二叔这种人讲道理。我每次一跟他讲道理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哪有小孩跟大人顶嘴的？”我之前没忍住跟他顶过一次嘴，当时他说：“哪有北大学生讲脱口秀的？”我说：“有啊。”小鱼、袅袅、侯志远，这不都是吗？我二叔说这里头哪有我认识的？我说二叔李雪琴你认识吧？啊，人家也是北大毕业，后来讲脱口秀，现在是大明星，人多火呀。我二叔说李雪琴，我不待见她。我说哎呦，那她应该是完蛋了，那她应该啊，你说她咋办呀？纵然李雪琴有几千万粉丝，白天拍综艺，晚上拍电影，但你说她回家她睡得着吗？她午夜惊醒都得泪流满面，说谢谢她二叔，为啥不待见我呀？实在想不明白，给我发微信说谢谢你二叔，到底怎么才能待见我？我说姐你不行，你30岁之前你抓紧结婚吧，你要不？我感觉二叔把自己活成了一本书，《傲慢与不待见》。他当时说哪有北大学生讲脱口秀的，是因为他觉得有我这样一个侄子让人笑话，他嫌丢人。我说二叔，人家为啥因为我笑话你呀？咱俩关系很密切吗？我犯法都不耽误你考公。我二叔，你要怕他们笑话你，那你让他们别笑话你。我二叔说我能管了人家笑话我呀。我说哟，那你能管了我讲脱口秀啊？你怕人家笑话你，人家也笑话你；你怕我讲脱口秀，我也讲脱口秀。甚至我最近讲的这段脱口秀，就是让人笑话你。我说二叔，有没有种可能啊？你呀，你就该让人笑话。我说这话不是尖酸刻薄，朋友们，咱们想这个道理，想笑话你的人总会找机会笑话你的，对吧？我二叔我可以笑话他欠钱，我表哥的爸爸马叔，他那么有钱，但我可以笑话他丑，啊，庞博那么帅，但我可以硬笑话他丑，那他也管不了我是吗？哪有人不让人笑话？话又说回来，朋友们，哪有人不爱笑话别人呀？咱们换位思考，在座的各位，你们就没笑话过别人吗？我天天笑话，对吧？刚才还笑话我二叔呢。咱们实话实说，朋友们，笑话别人的时候，多开心呐！而且咱们也不光是笑话我二叔，对吧？我二叔是代表了一类人，二叔是一种生活方式，二叔是一种文化现象，朋友们。大家身边都会有这种人的，是吧？执着于用自己落后的认知观念去引领时代。你三叔可能就是我二叔，你那个烦人的老板可能就是我二叔，你回家路上喋喋不休的网约车司机可能也是我二叔，甚至我现在看着挺正常的，等我老了，我都可能是我二叔。哪有水我都说渴了。啊，今天就讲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，我要喝水。谢谢的表演。喜欢这段表演的观众朋友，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，请左票。怎么感觉有点紧张呢？准备时间太短了，然后刚才门前老师又很炸，我一直怕接不住。没事儿，真是，哪有什么炸不炸呀？真是，你觉得炸就炸，真是。咱们人哥二叔都把衣服穿上了。你二叔也打领带穿西装吗？不，我二叔这穿那个老头背心儿。哦 ，OK。啊，今儿寒冷的时候，他一般温暖的时候会直接光膀子。习性啊。我想起我二叔了，我二叔穿西装的，是个非常帅的二叔。我也想拥有你的二叔。哎呀，我在最后一个点上犹豫了一下，但我还是拍了。遵循我内心以及你二叔，因为消化你二叔消化了那么久，所以还是拍一下。感谢你内心也和我二叔。Yes, thank you。来，那位，我觉得上来时候有点紧，但越讲越好，到后来那共鸣越来越强了，所以可能就气氛就越来越好。
而且这个人物也很有典型性嘛。确实，我想说一下，我其实没有二叔啊，我是把我很多亲戚融合在我二叔一个人身上，因为我觉得我不管点名我哪个亲戚都不太合适。你这是对的，我们已经拿着麦站在台上，如果我们想吐槽一种现象，甚至当我们想吐槽一个具体的人的时候，我们的底线啊，我们不应该把它再说出来了。我二叔其实硬说的话，我二叔是我爸。这还是原生家庭啊？啊，不是，我爸不是我说的二叔那种人，就是论排行，我爸排第2，但是我爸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他也喜欢脱口秀，谢谢你们。等于你的二叔不好，但你的兄弟姐妹他们的二叔很好。哎，那我特好奇，谢谢，就你平时你在生活中，你也是一个像你刚才节目当中展现的那种状态吗？有很多看不惯，比如说，其实是我非常喜欢，因为我也有一个朋友。然后跟你这个状态非常像啊，跟你长得也很像。他其实私底下也是这么一个人，他就是徐指导吧？对，就他的很多观点，你可能有时候觉得，哎，好像挺辛辣、挺尖锐，但他说的就是实话，你会由衷的去佩服他。是，我很喜欢和他在一起聊天，然后觉得特别长知识。于博刚才我们在跟他聊天的时候，他说可能他那种对什么事保持怀疑和各种评论不是真正的他，所以我就好奇说。你是不是这样的人？其实我感觉我真正的我还没有找到，现在我年纪太小了，我在慢慢寻找真正的，也不是很深刻，朋友们，这就是我的状态。我觉得我还处在那种人格塑造期。对，我今天可能跟你聊完天，我就会变得更像你一点。我这个也不是太那个。哎，我好在没有变成跟二叔一样。人物很清楚啊。一摸肚子，那人物什么样，大概都知道了。就是那个人物一下就帮助你，就给建立起来了。其实他是在讲一个思想已经固化的群体吧。对，我们其实平时也能碰到。刚才讲的时候也开始自省，哇，是不是我有的时候也会有这些？当然不一定摸肚子哈，但是对，也提了个很好的警醒。谢谢。那谢谢演完我们这一组所有朋友的表演就都结束了，我们把他们都请回舞台中央，一大组6组演员6段表演都很精彩，精彩纷呈。首先我们要为大家展示一下第2轮表演的3位朋友门枪、谢谢和杨仔的成绩，请看大屏幕。哇，那么究竟哪2位朋友哪个组合能够直接晋级呢？结果请看大屏幕。哇，2票之差。按照规则，我要遗憾的请荒岛求生、豪门四海的4位文强、小海还有徐指导、杨仔暂时前往待定区。同时，我们恭喜谢谢安全出口直接晋级。运气挺好的我。3、2、1，所有年轻人，问题你不要假唱，告诉大家带口型的年轻人，问题出现，我在告诉的，你独唱，讲，说大家，我在告诉大家，大点声，我在告诉大家，告诉谁？我告诉大家，还有，谢谢，来，谢谢老师，恭喜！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这专场我也是陪他走了很久了，然后每一站都非常的有收获，是吧？每一站都意义满满的。能作为你的开场嘉宾，我也很高兴。你们2个什么时候开场？我们等考上北大的时候再。我觉得有一路就是能帮你觉得能找到更好的搭档，我感觉。哎，咱俩连手都握不平OK， 说来也巧，找到了。我们第3赛段有一路对抗赛的上半场暂时告一段落，我们下半场精彩继续。
新人强势来袭，老将惊喜升级。每周5、周6 12点，会员抢先看单口喜剧的强对决。上微博搜索喜剧之王单口季，一起用喜剧点燃这个夏天。上微博参与喜单3爆梗见证官点评活动，选出你心中的最佳爆梗。喜剧之王单口季线下巡演已开始，全网搜索新的派，了解更多喜单巡演信息。我们第3赛段友谊路对抗赛比赛继续。很多音乐节给我的感受就是今天气氛组给我的感受，整场音乐节只有一个真正的摇滚乐手。哦，不对，今天甚至只有1条摇滚乐手。嘻哈之前也是体育生啊，人家后来就当了空姐吧，人家在飞机上送餐啊。她是空姐，我是地少哈。对，8号是还款的日子，我每个月8号，我一看那个账单，我就在想，人就一定得过8号吗？我可以一个月过2次7号，8号叫我还钱，我没有理他，9号又来催我，我说这是干嘛呀？过号就应该作废呀。有一天我刚下班，就接到小陈给我打来的电话，我刚刚接起来，感觉小陈直接驾驶着一辆蒸汽火车朝我撞过来，他在那边。这是什么掌声？但我们这个刮风可什么泳都有啊，男女老少泳、自行车泳、台球桌泳，整个乌海可以说是风起涌涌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啊，人造发际线。你们脑里头现在只有他静态的画面。你见过他骑电动车吗？想去体检，一直没有成功，因为体检前一天晚上要禁食10小时，10小时，可以从上海一路开车到湖北。为什么要去湖北？因为湖北省的简称是真正惹怒我的是他一个动作，我稍微一加点速，他就。这个把手不知道哪个天才设计的，保护作用一点没有，侮辱意味直接拉满。说有 A 柱有 B 柱，这个把手就是驾驶员的耻辱柱。哪一组会获得晋级的机会？不是我在角落飘飘飘领照，不是我排队排最后合照站最边上，我咋办？你开场唱，我干唱，点绿就响，从来就没有女生举来主角气场，你只是北京腔，我可是北京腔，没有万人敬仰，只有万人敬仰，就我自己努力奋斗，就算是个路人甲，谁也要翻身吧，浪花飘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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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飘，谁不是个路人甲，谁又有每周1 12点，会员专享喜剧演员们收工后的走心饭局。电视看爱奇艺就用奇异果 TV， 享真奇映画 Max 高品质视听，解锁100种追踪方式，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。来爱奇艺创作中心投稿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第3季，2创视频赢现金奖励。海外用户下载爱奇艺国际版，多语言字幕，更多独家内容抢先看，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，百度一下你就知道。上百度 APP 搜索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第3季，看更多精彩内容。独家中文百科合作平台，上百度搜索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第3季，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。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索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第3季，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。上前程515照找高薪工作，赚到你笑。下载网易小蜜蜂，看年轻人的朋友圈，拥有到词典 AI 同传，外教课堂轻松听懂，跨国会议无碍沟通。听播客上小宇宙 APP， 听单口喜剧演员聊更多幕后故事。